各位朋友，大家好，我是倪总。最近你在关注国内 AI 大模型的朋友，可能都注意到一个消息，那就是国产大模型 DeepSeek 宣布要上调它 API 的一个价格，而且他说的是大幅度上调。大幅度上调是30%、50%还是100%？这个并没有说，这是一个比较模糊的商业用语。我记得在今年5月份的时候 ，DeepSeek 创始人梁文峰还说，他的一个 token 价格要永久降价，给我们用最便宜的一个 API 服务。但是没想到打脸竟然来得如此之快，才没过多久，他就给自己来了一个耳光。这波 callback 我属实给他满分。但就是这个的话，其实对于我们很多朋友来说，其实也是非常糟心的一件事情，因为很多朋友可能在这方面已经把这个大模型接入到自己日常的一个工作流当中，自己已经离不开这个便宜的大模型了。如果想去找一个替代品的话，也不容易。我在我过去的视频当中也跟大家介绍过 DeepSeek， 而且我也极力推荐过大家去买 DeepSeek 的一个 token， 因为他们的 token 真的是便宜，是打骨折的那种便宜。你像100万 token 的话，如果你使用的是 V4 Plus 模型的话，只需要1块钱左右。如果发生缓存命中的话，可能1块钱都不需要。我之前自己也做了一个那种程序去调用 DeepSeek 的一个 API，1万 token 的话，1分钱少于1分钱。这个价格大家可以看到吧？如果你这1分钱你想去调用国外，你比如像是 OpenAI、DeepMind 或者说 Anthropic 的一个 API 的话，你想都不要想，这个是调不了的。我身边也有朋友就是调用过国外的一个大模型，结果就是一不小心把自己半个月的工资给烧进去了，可想而知，这是多么可怕的一件事情。在这方面所以我跟大家说，你最好就是选择国内的大模型的一个原因就在这里，这是一笔非常务实的一笔经济账，就是你在这钱的事上面，我相信应该也不会糊涂的，对吧？而且就我们从工作的一个难度上来看，你也可以就是看出选择国产大模型的一个优势所在。国产大模型虽然就是在智能方面可能不如国外的一些大模型，在智能方面可能会有点差距，但是它在处理工作的一个效率，这上面其实是不输国外的一个大模型的。我之前在视频当中也给大家做了一个非常形象的比喻，我把国外的这个大模型称为这种人的大脑，然后把国内的这种大模型称为人的四肢。四肢这个主要就是注重一种实际的操作，效率上的一种操作，而大脑这个东西更注重一种思考，这是一种智能的体现。而就是你处理的像是日常的一些工作会议、会议纪要、纲要这些，还有一些文档报告，还有 PPT 这些，还有一些图片处理这些，你觉得你用得着使用那么高智能的国外大模型吗？这个有种杀鸡用牛刀的感觉，对吧？所以在这方面选择合适的工具，对于我们每个人的工作来说也非常的重要。当然，就是我们很多人其实也都能看到这一点，都能合适的去选择对应的一个工具。如果就是你对一款工具你找不到其他的一个替代品的话，你就会陷入这次很多朋友这种困局，就是离了这个 DeepSeek 什么都干不了这种。我记得在前段时间好像是6月份左右吧，那个 Cloud 它封禁了我们很多境外用户的一些账号之后，很多程序员大家宣布自己这个 bug 可能要推迟几天才能改得出来，甚至一些项目直接就停摆了。可想而知，就是我们现在很多程序员对这个 AI 的依赖实在是太严重了。离了这个 AI 之后，文档都不会读了 ，bug 都不会调了，代码都不会写了。这是就是在当下这个 AI 冲击之下，对我们程序员这个行业确实是造成相当大的影响。但就不止程序员这个行业，其实各行各业都是这样的。你像是办公室的一些白领，这个白领工作受 AI 的影响也非常大。过去那种整理报告或者说搜集资料这种工作的话，被 AI 的一个替代程度还是蛮大的。你像是尤其是接入这种智能体之后，一个智能体其实是可以抵一个普通的白领的工作的，甚至我说一个都有点说少了，2、3个应该是不成问题的，因为它不知疲倦，你只要给它喂电就可以了，对吧？只要烧一点 token 的费用就可以了。这个价格你想想，就是比你招一个白领的，就是普通员工过来要划算不少。这也是很多当今的那些朋友搞艺人公司的一个主要原因，就是他们的底气其实是在这里的，就是他们用不着花太多钱去请很多那些就是初级的那些工程师去做一些初级的工作，或者说初级的一些白领去做一些初级的白领工作，这就是很多人的一个底气所在，也得益于就是我们当下的一个大模型它的一个发展，要不然也做不到这样，对吧？
其实我们还是回到前面关于这个 DeepSeek，它这次 API 价格大幅度上调这个话题，最简单的或者说最直接的一个原因解释，这个其实很简单，就根据市场的一个供需理论来看，一个东西变得稀缺了之后，它的一个价格就会随之上涨，就是这种供应就小于这个需求，这种价格水涨船高，我们自然也都能理解，对吧？而且就是大家也都知道，就是你像过去 OpenClaw 这个龙虾火了之后，这种作为一个智能体或者说作为这种代理的这种软件，它需要接入这种大模型的一个 API 服务，要不然它是不能给你提供服务的。你像作为一个就是程序员的话，在写代码的时候，我们会使用一些写代码的一些集成环境，比如像是 VS 或者说 VS Code， 在 VS Code 里面就有一个非常好的一个代理软件叫做 Copilot。这个软件其实也就是接入了像是 OpenAI 或者说像是 DeepSeek 这些大模型的一个 API 服务，它能为我们自动生成一些代码，自动补全这个代码。这其实就是一种那个 AI 辅助写代码的一种工作方式，也确实就是接入到我们很多程序员的一个工作流当中。但接入白领的工作流当中，就是你像领导在某个软件里面，你们公司自己开发的那种程序里面，给你发了一个邮件，或者说你们开一种会议，这个 AI 自动就帮你总结那场会议的一个纪要，或者说群里面有很多人群发了很多消息，你不想一条一条去翻上面的历史记录，那你就让 AI 帮你总结一下上面的人说了什么，这也是 AI 这个智能体的一种应用体现。这种程序我相信很多朋友都用过。比如再给大家举一个例子，就是很实际的一个例子，比如你是一个前台的一个客服人员的话，就如果你要在线上跟你的客户打交道，你要面对很多客户，给他介绍自己的产品的话，你有了这样一款 AI 工具之后，它把你每一次的一个通话记录都给你总结下来，然后给你记录下来，你很方便的就可以完成这样的一个工作，而且可以大大提高你的一个工作效率，让你可以同时对接多个用户，这是不是提高了你的一个效率呢？这个确实就是这种 AI 这种智能体对我们很多人工作流的一个重塑。在过去的话，谁也没有想到自己的一个工作流会被 AI 重塑成这个样子，对吧？就像我前面说的，现在肯定很多白领，如果让他继续脱离 AI 自己去总结、自己去写报告、自己去做 PPT 的话，可能都有一定的难度。这个我不是危言耸听啊。当你对一件事情到达一个非常高的依赖的时候，想让你自己再脱离这个东西重新去做，或者说从头再做了的话，你就非常难，你有可能都做不到。这个我自己也深有体会。你让我现在拿起笔用手去写字的话，其实我现在写的都歪歪扭扭的，都有点不太会写字了。我不知道各位朋友就是经常用电脑、经常打字的人有没有这样的一个感觉？反正我觉得纸和笔这种东西，在未来计算机这个赛道的发展上，可能都会面临淘汰。因为这个纸和笔也是一种传载信息的一个方式嘛。现在我们有了更先进的一个方式之后，那这种落后的一个方式，它自然而然的就会消亡，这是我个人的一个看法。当然，有可能这个是作为一种艺术方式还会保留下来，就还有很多书法家，他把这个作为一种艺术、一种美的方式，作为表达美的方式去传递出去。这个能保留下来，就是给人家欣赏了，就和过去的那个马车被汽车替代了之后，就变成这个旅游的项目一样，也是同样的一个道理。其实这一波就是关于 DeepSeek 这次涨价，网上我看见有人都做了很形象的比喻，就是说这个 DeepSeek 它把它比作一个那种金鱼小姑娘，这个小姑娘的话被很多那种抠脚大汉一起蹬，拼命的蹬，把它给蹬坏了，让他们的一个服务器算力资源始终处于一个满载的一个状态。这个服务器算力资源一旦满载的话，那就处理不了其他新进来的一些需求请求，这个自然而然就宕机了，对吧？当然我说宕机可能有点夸张，只不过说他就拒绝请求了，他就不给你提供服务了而已，就是很多人所谓的请求错误没有结果，也就是这样一个现象。不知道大家就是对于这次 DeepSeek 涨价之后有什么看法，或者说你对自己的工作流重塑有什么想法？如果你有什么想法的话，你也可以在我的评论区留言跟我交流。如果你有任何想问的问题，你也可以给我写邮件，或者通过 TG 给我发这个信息也可以。我自己前面也做了一期，跟大家聊了一下 TG 这个东西的一些注册心得。如果你喜欢有问题的话，可以来问我，或者说找我咨询一下。好的，那本期视频就跟大家分享到这里。如果你喜欢我的视频的话，不要忘记点赞、订阅我的频道，这样可以提高 YouTube 推荐我视频的一个权重。那我这期视频就到此为止，拜拜。